全网去鱼鳞最快手法，10年老师傅看到都要说一句佩服。喂，老板，哎呦呦，干什么？帮我杀条鱼呗，杀就行了是吧？做搞鱼生啊，哇，亮哦这条，搞鱼生啊，搞鱼生，死了没有？你加油下先。看着好像有点死了哦。你应该带远了，应该提过来带远了。没死之前还活着啊？那肯定啊，没死之前肯定活了。应该是离水离得太久了，应该还没有完全断气吧？没有完全断气。哇，整条搞鱼生完了哦，这样啊？搞鱼生。哦，可以。哎，老板，你是不是忘记了点什么？忘记什么？不用收加工费的。没有称那个鱼，称一下看先。算你30块咯。还给我少钱啊？可以的，零头都不要你的。这样啊，开始搞了哦。哎呦，靓货啊这条。哦，极品来的哦这条。哇，这从那里看到鱼肉都挺亮的哦。亮啊，这条鱼肉很亮的哦。这河里面钓来的是吧？钓的。怪不得，一般市场都很少有这种鱼卖的。爽哦，钓这么大一条。去皮了不？对，去皮。这鱼鳞给我留起来啊。好，这副鳞壳，这个鳞跟那个鱼子最好吃了。对，这鲤鱼的话就是这2样就是宝贝咯，鱼鳞跟鱼子啊。哇，你这去鳞一划一划就下来了。对，简单啊，基本功啊。哇，老了这条。带红了哦。老过头了。哇，不过这个颜色也可以有橙色的。对，橙色的。真亮哦。鱼子多这条。哎呦，橙色的肉哦。哇，你这红鱼去跟三文鱼一样啊！亮完了，纹路亮完了。对啊。那我这个今天有点亏啊。有什么贵的？我买了40块钱料，钓一条鱼又去了30块钱。要加30块钱加工费是吧？对啊。不贵，这鱼肉那么亮，有什么好贵的？在家里面找不来，找来都不用花这30块钱了。还是你们专业的那个刀工好啊，切那么薄。对，专业的肯定不一样，刀也要锋利也是。刀的问题。技术也有一点，主要是还是要看刀，刀不锋利就有用。那你帮我炒一把呗，我家那把刀感觉切起来不行啊。简单啊，你点击我的相进入我直播间就有了。我跑回去试试。可以的。快点，你们业哦。好。全网去鱼鳞最快手法，10年老师傅看到都要说一句佩服。喂，老板。哎呦呦，干什么？帮我杀条鱼呗，杀就行了是吧？做搞鱼生啊。哇，亮哦这条，搞鱼生啊。搞鱼生。死了没有？你加油下先。看着好像有点死了哦。你应该带远了，应该提过来带远了。没死之前还活着啊？那肯定啊，没死之前肯定活了。应该是离水离得太久了，应该还没有完全断气吧？没有完全断气。哇，整条搞鱼生完了哦，这样啊？搞鱼生。哦，可以。哎，老板，你是不是忘记了点什么？忘记什么？不用收加工费的。没有称那个鱼，称一下看先。算你30块咯。还给我少钱啊？可以的。零头都不要你的。这样啊，开始搞了哦。哎呦，靓货啊这条。哦，极品来的哦这条。哇，这从那里看到鱼肉都挺亮的哦。
亮啊，这条鱼肉很亮的哦。这河里面钓来的是吧？钓的，怪不得，一般市场都很少有这种鱼卖的。爽哦，钓这么大一条，去皮了不？对，去皮。这鱼鳞给我留起来啊。好，这副鳞壳，这个鳞跟那个鱼籽最好吃了。对，这鲤鱼的话就是这两样就是宝贝咯，鱼鳞跟鱼籽啊。哇，你这去鳞一划一划就下来了。对，简单啊，基本功啊。哇，老了这条。带红了哦。老不抖了。哇，不过这个颜色也可以有橙色的。对，橙色的。真亮哦。哦，鱼籽多这条。哎呦，橙色的了哦。哇，你这红一去跟三文鱼一样啊！亮完了，纹路亮完了。对啊。那我这个今天有点亏啊。有什么贵的？我买了40块钱料，钓一条鱼又去了30块钱。要加30块钱加工费是吧？对啊。不贵，这鱼肉那么亮，有什么好贵的？在家里面找不来，找来都不用花这30块钱了。还是你们专业的那个刀工好啊，切那么薄。对，专业的肯定不一样，刀也要方便点。刀的问题，技术也有一点，主要是还是要看刀，刀不锋利一点有用。那你帮我找一把呗，我家的刀感觉切起来不行啊。简单啦，你点击我的相进入我直播间就有了。我把回去试试。可以的。快点，你们业哦。好。全网去鱼鳞最快手法，10年老师傅看到都要说一句佩服。喂，老板。哎呦呦，干什么？帮我杀条鱼呗。杀就行了是吧？做搞鱼生啊。哇，亮哦这条，搞鱼生啊。搞鱼生。死了没有？你加油下先。看着好像有点死了哦。你应该带远了，应该提过来带远了。没死之前还活着啊。那肯定啊，没死之前肯定活了。应该是离水离得太久了，应该还没有完全断气吧？没有完全断气。哇！整条搞鱼生完了哦，这样啊？搞鱼生。哦，可以。哎，老板，你是不是忘记了点什么？忘记什么？不用收加工费的。没有唱这个鱼，唱一下看看。算你30块喽。还给我少钱啊？可以的。零头都不要你的。这样啊，开始搞了哦。哎呦，亮货啊这条。极品来的哦这条。哇，这从那里看到鱼肉都挺亮的哦。亮啊，这条鱼肉很亮的哦。这河里面钓来的是吧？钓的。怪不得，一般市场都很少有这种鱼卖的。爽哦，钓这么大一条。去皮了不？对，去皮。这鱼鳞给我留起来啊。好，这副鳞壳，这个鳞跟那个鱼籽最好吃了。对，这鲤鱼的话就是这两样就是宝贝咯，鱼鳞跟鱼籽啊。哇，你这去鳞一划一划就下来了。对，简单啊，基本功啊。哇，老了这条。带红了哦。老不抖了。哇，不过这个颜色也可以有橙色的。对，橙色的。真亮哦。哦，鱼籽多这条。哎呦，橙色的了哦。
哇，你这红一去跟三文鱼一样啊！亮完了，纹路亮完了。对啊。那我这个今天有点亏啊。有什么贵的？我买了40块钱料，钓一条鱼又去了30块钱。要加30块钱加工费是吧？对啊。不贵，这鱼肉那么亮，有什么好贵的？在家里面找不来，找来都不用花这30块钱了。还是你们专业的那个刀工好啊，钱那么薄。对，专业的人不一样，刀也要专业一点。刀的问题，技术也有一点，主要是还是要看刀，刀不锋利也有用。那你帮我炒100杯，我家的刀感觉切起来不行啊。简单啦，你点击我的相进入我直播间就有了。我跑回去试试。可以的。快点，你们业哦。好。全网去鱼鳞最快手法，10年老师傅看到都要说一句佩服。喂，老板。哎呦呦，干什么？帮我杀条鱼呗。杀就行了是吧？做搞鱼生啊。哇，亮哦这条。搞鱼生啊？搞鱼生。死了没有？你加一下先。看着好像有点死了哦。你应该带远了，应该提过来带远了。没死之前还活着啊。那肯定啊，没死之前肯定活了。应该是离水离得太久了，应该还没有完全断气吧？没有完全断气。哇！整条搞鱼生完了哦，这样啊？搞鱼生。哦，可以。哎，老板，你是不是忘记了点什么？忘记什么？没有收加工费的。没有称这个鱼，称一下看看。算你30块喽。还给我少钱啊？可以的。零头都不要你的。这样啊，开始搞了哦。哎呦，亮货啊这条。极品来的哦这条。哇，这从那里看到鱼肉都挺亮的哦。亮啊，这条鱼肉很亮的哦。这河里面钓来的是吧？钓的。怪不得，一般市场都很少有这种鱼卖的。爽哦，钓这么大一条。去皮了哦。对，去皮。这鱼鳞给我留起来啊。好，这副鳞壳，这个鳞跟那个鱼籽最好吃了。对，这鲤鱼的话就是这2样就是宝贝咯，鱼鳞跟鱼籽啊。哇，你这去鳞一划一划就下来了。对，简单啊，基本功啊。哇，老了这条。也带红了哦。老不头了。哇，不过这个颜色也可以哦，橙色的。对，橙色的。真亮哦。鱼籽多这条。哎呦，橙色的肉哦。哇，你这红一去跟三文鱼一样啊！亮完了，纹路亮完了。对啊。那我这个今天有点亏啊。有什么贵的？我买了40块钱料，钓一条鱼又去了30块钱。要加30块钱加工费是吧？对啊。不贵，这鱼肉那么亮，有什么好贵的？在家里面找不来，找来都不用花这30块钱了。还是你们专业的那个刀工好啊，钱那么薄。对，专业的人不一样，刀也要锋利一点。刀的问题，技术也有一点，主要是还是要看刀，刀不锋利也有用。那你帮我炒100杯，我家的刀感觉切起来不行啊。简单啦，你点击我的相进入我直播间就有了。我跑回去试试。可以的。快点，你们业哦。好。